没文化的好弟弟追着跑，一分钟找到适合你的眉型。首先就是判断你适合粗眉还是细眉，看眉眼间距，最适合亚洲人的就是你一只眼睛的宽度，小于一只眼的一定要画细眉，它会让你上面部看起来更舒展更舒服，大于一只眼的则更适合粗眉，能很好的改善你们双眼无神的问题和肿眼泡。但注意一下啊，眼睛小的人你尽可能画细一点，眉毛比眼睛粗会衬得你眼睛更小。然后就是眉形，你用我这招绝对不会出错，找到你鼻孔的最高点，垂直向上，这个就是你眉头的位置。眼距小于自身一只眼睛宽度的人，你们可以适当的往外画一点，这样视觉上就能把你局促的五官拉开。相反啊，眼距大于一只眼睛的人，你就往里画一点，眉峰从鼻翼到黑眼珠外侧这儿向上延伸的这个位置，方圆脸的姐们咱可以适当的往外移，这样就可以形成一个上宽下窄的布局，能很好的显你们脸小。菱形脸呢，把这个点往里移，视觉上让你这个脸从这儿就折过去，掩饰你颧骨宽的问题。眉尾从鼻翼到眼尾向上连接的这个点，太阳穴留白多的你们可以把眉尾适当画长一点，你像热巴这种脸很窄折叠度很高的，你就把眉尾短一点。最后啊，眉毛的平挑看你脸型和面中的长度，这一块面中短的圆脸方脸你们就适合画挑眉，视觉上能把你脸拉长，很好的弱化脸宽的问题。面中长以及长脸的人适合画平眉，我没提到的像我这种啊，咱们就是平着挑着都好看。下期手把手教你们实操，就从修眉到画眉的保姆级教程，我这侧眉毛攒了半个月没修，就是等着给你们录呢。关注我，你不可能不漂亮。